月夜，刘方平。更深月色半人家，北斗阑干南斗斜。今夜偏知春气暖，重生心透绿窗纱。诗人写自己在一个月夜的感受。古时候，人们把一夜分成五更，每一更相当于现在的两个小时。更深是指三更，也就是半夜十二点以后。夜半人静，月亮渐渐地偏西了，朦胧的月光斜斜地洒向大地。房屋、庭院、街巷、树木，一半浸浴在月色里，一半沉睡在暗影中。天幕上，北斗星横转了，南斗星倾斜了，它们悄悄地移动着位置，默默地告诉人们夜深了。忽而一阵时断时续、微弱但是清晰的虫鸣声打破了夜的静谧。这虫声驱散夜半的寒气，透过绿色的窗纱送入诗人耳中。啊，今春还是第一次听到这样的虫鸣声呢。天气确实很暖和了，伴着这欢乐的虫鸣声，万物也都该苏醒了吧。诗人似乎也感受到了春的气息，心里洋溢着欢乐的暖流。月夜，刘方平。更深月色半人家，北斗阑干南斗斜。今夜偏知春气暖，重生心透绿窗纱。